水素之星 B09。 水素之星配件介绍：手柄配件架、换氧手柄配件、装水漏斗、电源线、深潜头各一套、氢氧手柄头一套、高压水素枪针头、精华一套、小气泡清洁、震动雾化、冷热活浮头、缠震刀、滚轮速提、换氧泡泡、两极温波、高压水氧、纳米导入。水素之星仪器安装：先拿出过滤器进行安装，对准插入即可。拿出手柄架，对准插入即可。拿出手柄架，对准插入即可。安装完成。滚轮速提手柄安装，换氧泡泡手柄安装，小气泡清洁手柄安装，纳米导入手柄安装。安装完成。左侧手柄安装，拿出手柄架，安装完成。震动雾化手柄安装，缠震刀手柄安装，两极温波手柄安装，高压水氧手柄安装，冷热活肤手柄安装。安装完成。拿出漏斗，对准注水口，先将漏斗插入。溢水口，注入纯净水时需将溢水口扭开，倒入纯净水到水箱，倒置一升即可。放水口，水箱的水需要一个月更换一次，更换时打开放水口，拿出精华进行比例调节。小气泡原液介绍：D 瓶注入清洁原液， C 瓶注入保湿原液， B 瓶注入润肤原液， A 瓶注入深层清洁原液。现在进行比例调节，先将精华倒至瓶子内，装少许的纯净水摇匀，摇匀后装满即可。水素之星手柄使用：小气泡清洁手柄，根据需要调节原液瓶强度，建议使用 H。通过特殊设计的涡流探头，以螺旋运动模式直接作用于皮肤，保持超微小气泡长时间接触皮肤，彻底清除毛孔的深层污垢，使皮肤通透有光泽。高压水氧手柄，使用手柄前先长按上液，直到液体滴出即可。模式分为 S1、S2、S3、S4 四种模式，可以根据需求选择模式。以每秒600米的速度和高压，将各类营养物质以雾化的方式渗入肌肤底层，给皮肤补充水分。缠震刀手柄，缠震刀分为两种模式，连续模式与间断模式，建议使用连续模式，强度建议6起条，使用高频震动电波，软化皮肤角质深层清洁皮肤的污垢和老化的角质。两极温波手柄分为连续模式与间断模式，建议使用连续模式，强度建议3起条，紧致提升肌肤，刺激胶原再生。滚轮速提手柄建议使用连续模式，强度建议6起条，深层刺激真皮层弹性纤维，激活深层细胞，迅速提高皮肤细胞活力，增强弹性，紧致肌肤。换氧泡泡手柄分为唤醒模式与美白模式，建议使用美白与连续模式，强度建议5起条。结合产品，在皮肤产生大量的二氧化碳泡泡，将老化角质和死皮温和驱除，活化细胞，加强营养吸收。震动雾化手柄建议使用连续模式，强度建议8起条，每分钟以100至400万次的震动频率，让产品的吸收率达到 90%。 冷热活肤手柄，冷锤建议使用0度，热锤建议使用42度。冷功能，收缩毛孔，镇静修复受损肌肤，消除红肿敏感效果。热功能，提高皮肤表面温度，加速血液循环，配合产品使用增加吸收率。纳米导入手柄，皮肤选择敏感性，强度建议2起条，模式选择表层， HR 强度建议5起条，速度建议9起条，剂量建议3起条，采光选择红光，全部选择启动。使用完后必须清洁手柄，点击清洁，将按瓶装入40度以上的温水，点击清洁，按瓶水滴完即可。